好，那么今天我们来做一个小小的实验 ，OK， 证明给大家看我们的省电王是非常有效果的。好，大家可以看到啊 ，OK， 所以这一个是普通我们用的灯呐、啊、，OK， 那么当我开电的时候 ，OK， 大家可以看到、啊、它的波数是240左右 ，OK。那么这个 A 的这个地方它的瓦数呢，大概你可以看在 0.8 左右 ，OK， 在 0.8 左右。这个是我平常我们如果说我们用灯的时候，它就是这样 ，OK， 好，所以现在我把我的省电王接下去 ，OK， 你可以瞬间看到 ，OK， 这个东西波数这个是不会变的，但是你会看到我们的这个瓦数变了，看到吗 ？OK， 它本来是 0.8 左右 ，OK， 那么现在大概在 0.6。OK， 你放越久它就越省。OK， 放越久它就越省。